这辆从广州黄埔区开过来的奔驰 GLC， 回老家看望父母的高速路上，前减震突然塌下去了。车主咨询了 4S， 是减震内部磨损漏气导致的趴窝，给出的方案是建议2条减震一起更换，2条价格43700，订货周期还要3天。车主当场就受不了，就问能不能修回去。经理说不能修的，只能更换减震总成。还好车主之前看到我专业维修减震的视频，就点赞收藏了起来。是通过视频下方联系我直接过来的。下面就看我们是如何一个下午就修复如新的。视频创作不易，都看到这里了，能不能点个赞鼓励鼓励，给师傅前进的动力？已经没有多少人愿意干这又脏又累的活了。这样的维修什么价格你会接受吗？评论区发表一下你的看法。修减震找小焕靠谱。